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带你了解真正的中国。今天是2024年12月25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留学，聊一聊就业聊一聊这个出国留学如何看待。今天三联生活周刊他刊登一篇文章，标题叫父母花100万供孩子留学后月薪8000，这个也上了热搜有很多人在议论这个事情这个文章主要是介绍有很多父母千辛万苦耗尽巨资把孩子送到国外去留学，有的去欧美，有的去其他的国家。那些留学欧美的学生呢，毕业后想留在国外或者在国外找到一份工作太难，在留学圈里面到处都是投了成百上千份简历，然后依然找不到工作的悲剧的故事。我们看看文章是怎么说的这个作者说他说前2天我和一位久未见面的朋友聊天，得知他从美国留学毕业的儿子回国半年后终于拿到了国内一家媒体公司的 offer。 2年前朋友花了近100万送儿子出国留学读硕士，1年半毕业，儿子学成归来，找了一份月薪8000的工作，这个工作在北京，而且还是税前，硕士海归，税前8000。朋友倒是没有和我怨声载道去计算留学的性价比，反而是带着一些庆幸。他说儿子毕业就回国了，没有用 OPT， 这个大概是美国发给这个外国留学生的一种专业实习签证，留学生在毕业后可以用此签证在美国实习，文科生有效期是1年，还有有效期3年的。然后这位朋友说他的儿子没有多赖在美国1年，那也就是说省了不少钱。他说否则可以料想1年后文科专业的儿子在美国大概率还是找不到工作，还要多浪费1年的开销。这2年留学潮较疫情那2年有所回暖，尽管美国依然是中国留学生的首选目的地，但今年中国留美人数被印度超越，成为美国第2大国际生源国。2023-2024学年，中国大陆赴美留学生共有277398人，同比下降 4.2%。 降温的原因也很现实，在当下的就业市场里，留学性价比持续走低，留学生的红利看上去正在减退。那些留学欧美的学生毕业后想留在国外或者想在海外找到一份工作实在太难，在留学圈里面到处都是投了成百上千份简历，然后依然找不到工作的悲剧故事。家里一位远房亲戚的孩子就在美国读硕士，学的还是数据分析这种相对好就业的专业，花了3个月的时间找工作，最初的打算是转行做软件开发，海投了600多份软件工程师岗位，却连面试机会都没有。意识到转码不易后，他决定回归自己的老本行，尝试数据分析相关职位，干本专业。然而结果同样令人沮丧，依然没有面试机会。名头大一点的公司数据分析岗位录取率不亚于藤校录取比，激烈程度经常让求职者崩溃。另一位朋友在美国读完本科和研究生，前后6年求学时间，算是资深留学生。本科就读美国西部某 Top 30大学，专业是商科，成绩优秀。读书期间还有2段公司名头不大但和专业相关的实习经历，以优秀成绩毕业后顺利进入美国东部某藤校工学院继续深造。求职季开始后，他2个月投了120多家公司的简历，结果除了5个零星的面试外，其他全部石沉大海。眼看在美国的求职压力越来越大，2个月后他决定将目光转向香港，但最后发现美本美硕背景求职者在香港大多只能找到金融中后台工作，而他的实习经历与金融行业又不对口，好像每条路都走向了死路。实际上美国这2年的就业市场并不差。根据美国劳工局截止到今年6月的统计数据显示，6月份美国非农就业岗位增加 20.6万，高于预期备受中国留学生青睐的互联网科技公司也总算终止了持续近2年的裁员，谷歌、亚马逊还有其他的这个互联网巨头都重新放出了招聘岗位。但是即使有这些利好，美国紧缩的签证政策之下，就业市场对留学生不友好也是真的。这个涉及到中美两国的关系这2017年特朗普1.0时代，特朗普就曾签署行政命令，
要保护美国本土劳动力市场，对 H-1B 签证申请者实施更严格的审核标准，导致 H-1B 拒签率大幅上升。2019年这个拒签率已经上升到24%，也就是4个人就1个被拒签。那这次特朗普重返白宫他已经释放出很多对留学生就业不太友好的信号，这个恐怕对大部分留学生在美国找工作面临着这个叫地狱模式那很多人就说了，那既然美国对吧找工作难，那你回国海归回国是不是好一点？一个众所周知的现实，这些年海归的含金量在国内就业市场正在遭遇贬值。根据教育部留学服务中心发布的中国留学回国就业蓝皮书数据显示，海归留学生中 46% 的个体税前年薪在20万到29万， 27% 的个体税前年薪是10万到19万，30万元及以上的占 17%， 接近 10% 的个体税前年薪10万以下，也就是说年薪30万以下的税前是占 83%。这个你出国留学回来之后，绝大部分年薪在30万以下，说看上去很光鲜，但现实中我们听到留学花费100万，工作月薪几千的故事很多。去年三联生活周刊公众号发过海归废物100万留学他们月薪5000的文章，里面提到了那些回国就业被困在不理想薪酬中的海归们疲惫与痛苦。我就记得应该是前年吧，有海归对吧应聘，应该是浙江的吧，哪个机场的安检员就拿一个那个手持那个扫描仪在你身上扫来扫去的，也是没编制应该今年上半年吧，一个麻省理工大学这个博士应聘安徽什么一个县的下面一个乡镇的综合岗，这个倒是有编制，就说明这个你留学回国之后找工作依然是很难的。另一组数据也许更能反映真实现状。2023年海外留学人才就业发展报告数据显示，留学生们对自己首份工作的期望月薪情况占比最多的是 5K 到 10K， 就是 43% 的人对自己的第一份工作希望就是1万块钱，都不敢过高要求其次是 10K 到 15K， 这个占 27%， 就说明这个留学生自己心里也没底，没有什么过高的奢望。近70%海归把自己首份工作的希望薪资定在每月1万5以内，这是留学生们在就业市场经历过血雨腥风后诚实态度。正因为归国的留学生在国内就业也不易，所以越来越多的留学生也来挤考公这条队伍。曾经留学生考公有一定的优势，国外学制灵活，如英联邦体系本科3年，硕士1年，留学生能更早投入考公项目，具备时间优势。考取国内985院校难度大，海外 Top 100的学校申请容易一些，因此海外文凭更具竞争力。此外，留学生考公务员途径广泛，除了公务员和事业编考试，还有选调生和人才引进等政策。部分地区对 Top 200院校毕业生免笔试，面试即可上岸。像商务部、证监会等一些涉外岗位本身就更青睐有国际视野的留学生，所以我们能看到这2年在录用的公务员名单中，有越来越多学历背景来自伦敦政治经济学院、墨尔本大学、悉尼大学等顶尖世界名校的留学生。哈佛博士入职街道办，斯坦福博士报考乡镇公务员的新闻也被网友们津津乐道。但前不久，北京、山东、重庆等市公布了定向选调生不招留学生的政策，这让留学生群体在竞争激烈的公务员考录道路上更显不易，可谓雪上加霜。大环境似乎在释放一个信号，留学生的文凭考公不太灵了。网上有人总结，仅从国内考公事业编的工作机会看，985本科 Top 100留学硕士，普通本科43所国内硕士有优势，这个留学本科留学硕士是垫底。他说那些花费数百万在国外读本硕的人，在考公上反而是有一些身份审核、专业对口难、报考岗位限制等劣势。也就是说这些海外留学的人，你回国不仅工作难找，你考公现在也受限制。家长花重金给孩子镀金，金身速成后飘回国，发现这个金身不仅没有在就业市场闪闪发亮，反而
还有可能有些格格不入而失去一些机会。许多父母送孩子留学是出于减轻孩子在体制内的卷的压力，也希望孩子能接受更好的教育，未来能够找一份不错的工作。但在目前海外难留、国内留学文凭贬值的现实下，一些原本打算让孩子去留学的家长不得不开始慎重考虑，与其让孩子出国留学镀金，不如在国内考取985或211高校的硕士，从普本升到名校，为未来的铁饭碗铺平道路。与其舍近求远，花费高昂去留学，不如选择成本更低、路径更清晰的国内深造。这个说的好像985好考一样。即便有出国需求，部分家长认为去香港留学已足够。相比之下，欧美留学不仅费用高昂，就业留居难度大，回国后的竞争优势也不明显，甚至还存在安全隐患。权衡之下，性价比已不再那么诱人。当然，即使在留学生光环不如往昔的今天，出国留学，尤其是就读热门专业、好学校，依然对学生有诸多好处。首先，国际化视野和多元文化体验是留学的重要收获。国外教育注重批判性思维、跨学科能力，这种开放的环境有助于学生培养独立思考和适应能力。其次，尽管全球就业市场竞争激烈，但某些专业领域国际经验仍然受到青睐，特别是科技、工程、金融等行业，拥有海外学习和实习经历，能为求职时增加竞争力。留学值得与否，不能仅凭几组数据去敲定，只是对多数普通中产家庭的父母来说，见世面、有国际化视野、锻炼独立性等这些留学的副产品固然重要，但留学花费100万，工作月薪几千，量化后的性价比难免过于刺目。许多父母的选择最初看起来是当地文化的一部分，最终还是归结于经济条件。无论家长们曾经青睐何种教育方式，当教育碰到生活现实时，回报率是家长们无法视而不见的一本账。说通俗一点啊，实际上就是在各个行业只要花钱，各个领域啊只要花钱，咱们就得讲性价比。因为赚钱难了，所以我们更加留意更加关注性价比。现在手上的资金有限，把它投向哪里？我们挣的钱是有数的，这个钱越来越少，好钢用在刀刃上，所以你就得会考虑你这个钱扔到哪里，有没有回报。过去因为大家赚钱容易，而且大家想象着未来赚钱更容易，预期很高，所以这个时候花钱呢，他不是特别在乎性价比，更多的是一种情绪上的需要，一种我认为我觉得留学就是好，潜台词是即便留学回来找不到工作我也无所谓甚至也不觉得留学回来会找不到工作。所以在这种情绪驱动下，大家都是没什么别的想法，就是留学，送孩子到国外。现在大的背景是什么呢？就是就业难，留学也是教育，对吧？在国内各种卷也是教育，985、211什么考研考博都是卷，都是教育。大的背景就是就业难。对这些留学的学生来说，他们无非就是在国外多一点机会，但是现在国外的机会也越来越少，很多人呢也很难把握住。所以现在留学应该是更加务实什么叫务实呢？其实我在以前节目反复说过很多回，因为现在赚钱难，所以你每花一分钱你得去考虑。那如果你有的是钱，你把300万不在乎，小意思，那你就应该送孩子到国外去，这叫国际视野，去感受一下跨文化跨语言，对吧？这种经历，人生的眼界会有不同，因为你不在乎性价比。但是对手头拮据的，是吧？家里不太富裕的，你说没钱吧，他咬咬牙也能凑；你说有钱吧，他也不太容易把房子得押出去。像这种家庭呢，他就得好好考虑了，值当不值当。如果他毕业以后能找一份好的工作，这个也值得。如果毕业之后回来当这个安检，或者去找一个月薪5000、6000的，那你把房子押出去，你想赎回来都难了。现在赚钱那么难，还有的家里根本就没钱，对吧？这种的，如果小孩特别喜欢学习，成绩优秀，那没办法只能贷款给他上学。当然了，如果成绩优异那他可以申请奖学金家里补贴的恐怕还不一定太多。总之目前比较难办的就是哪种人呢？就是夹在中间的，孩子学习呢一般，自己钱呢家里的财产也一般，这种就比较难办了。我觉得受挤压的就是这部分人，他们恐怕就选择算了，别出国了。放在10年前，
这样的人是出国的主力。现在呢，这个人群受到挤压，也就是咱们说的消失的中产。如其对吧，花几百万让他出国留学，回来拿几千块钱一个月，你不是把几百万留着给他，他在国内随便上一个大学，毕业了拿着几百万做本金啊，对吧？他的起点比别人高啊，对吧？手无巨资，心里不慌啊，反正都找不到工作，一个手里1分钱没有，只有一张什么海外一个什么硕士文凭，一个手里捂着几百万，你说谁更踏实呢？实际上啊，无论你是留学还是在国内，无论你是上了985、211还是普通的本科或者大专，工作都非常难，就没有人呢说工作好找的。但也无论你学的什么专业，你就是哪怕学的最热门的专业，对吧？它也有它的难处啊。所谓的热门专业在中国啊，它生命力其实不高啊，不长，都很短暂。新浪蜂鸟啊，今天他有一篇报道，这个非常有意思啊。他说啊，那些雕塑的毕业生后来都在做什么？那学雕塑的那肯定是跟艺术相关的。这些人毕业之后就干啥去了呢？说在2025年考研期间，说我们整理了关于雕塑专业就业的故事，他们中无人能继续艺术家的梦想，有人甚至做起了码农。你看学雕塑的改行做码农了。相比于雕塑专业特殊性，他说我们更希望通过这些艺术生的就业故事，给应届或准备报考的同学们一些参考，因为每一个怀揣过梦想后的选择，都有一份属于这个时代无奈与智慧。他这里面啊，就介绍了好几个主人公啊，学的这是雕塑，毕业之后去干什么呢？说有人甚至啊跑到山西，因为山西有很多雕塑厂，这个雕塑厂都是承接大型景区啊，或者那个寺庙佛像建筑啊，那不都是雕塑吗？但是啊，往往这些工作啊，它不招女生。这个一个雕塑啊，往往要2到3年才能完成。然后这个雕塑厂工作强度大，有的项目啊说没日没夜赶工，而且女生呢恐怕吃不消。最后这些雕塑专业的学生呢，很多就跑去培训机构当老师。这个艺术梦想难以为继啊，实际上就不要说艺术了，咱们连这些直接创造财富的，对吧？理工科找工作都这么难，你说艺术生找工作不是更难吗？实际上大家知道吧，这个学舞蹈、音乐的、学表演的，都基本上你毕业就是失业，只能是自谋出路啊。当然了，如果家里有背景的，比如说烟3代、油4代，他可以特招标明啊，这个岗位只招舞蹈生，或者这个岗位只招音乐专业的，这个例子是有的啊，专门为你设计的一个岗位。实际上不光雕塑专业，对吧？还有很多其他专业，甚至啊，你大学学的专业很多跟工作都没关系。我也不敢说全部啊，那80%的人毕业之后都面临着转行，你毕业之后从事的事情跟本专业恐怕没什么联系，何况你是雕塑，除非读研啊，读博士，最后你从事的事情跟你的专业紧密相关。本科你学的专业多半是要放弃啊，这就是目前就业市场一个现状啊。正因为种种这种现状啊，导致大家现在对教育有了新的看法。我想啊，如果这么发展下去，就是经济继续低迷，很多家长恐怕就放弃卷教育。其实这个大家也能看到啊，一方面这个各个省啊，以前非常牛的那些民办学校、民办的初中、高中啊，现在据说啊，有很多是招不满人了，因为家长放弃了，不想卷。很多家长承认了，对吧？自己孩子就是个普通孩子，能正常毕业就行了，留着钱还是还按揭贷款。所以说啊，卷教育恐怕变成小部分家庭所这个追求的。我倒是觉得啊，现在的孩子上一个本科，实在不行上个大专，赶紧进入社会进行锻炼，越早适应社会越好。在社会中去学习，在工作中去学习，对吧？在社会里面，在工作中塑造自己，你缺什么学什么，不应该这种盲目的考研、考博士，也不应该盲目的去留学，既耽误时间、耽误精力，又耽误金钱呢。大家都知道咱们现在你到了35岁找工作就更难，40岁你基本上就不要想着找工作了。我说是找工作是指你跟你工作对口的，跟你从事的事情以前从事的事情对口的。45岁基本上就没希望了那你只能从事什么呢？比如说叫灵活就业，开网约车、送外卖。这个坐标广州一位在3七互娱上班的员工3七互娱还不错的游戏公司我知道，他就是40岁被裁211阿南师范大学毕业，做前端开发，这不就是码农吗？说失业2个月，每天假装
去社区的图书馆投简历，骗老婆孩子还在上班，现在压力真的很大。联系了南航、外包和虎牙，南航主管说要求不过35岁，虎牙说只要3到5年经验的。你看他经验多了也不行，他只要3到5年经验的，恐怕就是跟那个汽车一样的啊，跑3万公里到5万公里之间的这个汽车磨合的最好，人家买二手车就买这样的。你连找工作都这样的，就是要你的工作就3到5年经验，多了你成了老油条，少了你的经验不够。你说居然这么挑，是吧？网易熟人内推后说啊超龄了，还有些小公司老板说想招年轻人，我真的累了。我来自湛江农村，一无所有，打拼到32岁才在广州安家，34岁才有孩子，在天河住了10年城中村才买得起老破小，我还有房贷要还，我孩子还得上学，我父母务农，我还得养老。说求求社会多关注中年失业群体，给我们一个机会。40岁被裁啊，发了458份简历，全部是已读不回，就是人打开了看了，没有任何回应，没有下文，石沉大海。然后找朋友内推，人家朋友告诉他实情，要么年纪大了40岁了，要么你的经验太多了不行。我想啊，这个恐怕是很多30多岁40岁被裁失业的人的真实写照啊。等到你这个年龄被裁的时候，你投简历，你发现你根本就没人回你，你说这是多么绝望。实际上很多35岁被裁的，不过咱们也可以想象啊，你假设你就在腾讯吧，你22岁大学毕业，或者是25岁研究生毕业，你到腾讯上班，你能想象你干到40岁你还在腾讯吗？就是你在腾讯要么就升到总监，就是40岁啊，总监恐怕都够呛，你得升到副总才能待得下来。你在一线的员工那都是非常年轻朝气蓬勃的，都是大学刚毕业的或者研究生刚毕业，没有一个说40多岁的老同志还在一线。所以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在腾讯恐怕也是叫非升即走，就是你要升不上去，你到年龄也得被淘汰掉，要么就升，对吧？这是总监啊，部门的副总，然后什么副总裁一步往上升嘛，反正越往上岗位越少，那竞争越激烈。所以你想象一下，你不可能50岁你还在腾讯的一线吧，在这敲代码，那让人家20岁的小年轻来了咋管你啊？所以你看这也符合这个逻辑啊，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企业他根本就不看你年纪大的，对吧？他招一个普通员工的话，他只能招20多岁的，招40岁的那恐怕都是高管，对吧？至少副总经理，你副总经理你又不够格，那竞争更激烈。所以说年龄越大越容易失业，这个就是现状啊。无论你高兴还是不高兴，他就是这样。那这就要求我们，就我们大学一毕业，你除非进了什么公务员体制内，但是这个路也不好走啊，它也不稳定啊，不是铁饭碗，就是貌似稳定，实际上不稳定。那你进入外企、私企、民营企业，实际上你从工作的第一天开始就要做好心理准备，就是3、5年恐怕你就得换地方。实际上你最好的这个工作的年华恐怕也就10年，那你就得要求自己啊，在这10年里面都要完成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叫转变，对吧？得具备什么样的素质才能，然后面对35岁失业或者40岁失业，最迟45岁被裁，你怎么去面对？这个恐怕是大部分人啊，这个不要说99%吧，至少90%人要面临这一道难关呢。所以我们要早做准备，尤其是那些大学刚毕业的，你就做好心理准备，你几年恐怕就得换工作，甚至几年就得换行业，跨行业转了。你很难以一个普通职员的身份在一个企业干一辈子，就你想你同意，企业还不同意啊。另外啊，咱们的民营企业平均寿命不到2年，你不要老盯着那几个大厂10几年了，但是要平均起来算啊，民营企业都是2年的寿命啊，所以这都是现实。到了40岁，要么你就是自由职业者，要么你就是创业者，你替别人提供机会，你在提供就业机会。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这么多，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